次出来玩，我来订房间吧。我订个大床房，我们俩一起睡。好呀，但是我有件事情要提前跟你说一下啊。有事儿你就说呗。我晚上睡觉会打呼噜还磨牙。不过你放心哈，我会贴上那个止鼾贴的。就是如果这样还有声音的话，你把我推醒就好了。这样你还会介意吗？哦，没事呀，没事的。天啊，他好真诚啊。哎，嘉欣，我男朋友给我买了支口红，400多呢，你要不要试试？我男朋友给我买了一支新的口红，你先试一下好不好用？谢谢啊，让我试试。哇塞，你这个颜色好好看呀，而且质地也很丝滑耶，是吧？我也觉得，而且它这个是双头的，另外一头还是镜面的，你叠一下，那我再叠一下试试。哇塞，好透好亮啊，显得我整个嘴巴好嫩。那你这支应该不便宜吧？没有，才20块9呢，而且20块9还不止一支，20块9到手4件套，2支装的唇釉，还送了一个唇粒和唇刷当赠品呢。20块9多少4件套，这么划算？哎，我男朋友就是普通家庭，都是学生嘛，我觉得能送这些已经挺满意的了，而且这口红挺不错的呀。我什么时候也能这么坦率活着呀？